上海疫情延烧，多个小区被封，当地民众也被要求核酸检测。全市中小学3月12日开始全部改为线上教学，幼儿园禁止幼儿入园。中共病毒疫情在中国反台，中共国务院总理李克强在任内最后一场总理记者会上说，疫情是本届政府的最大挑战。中共央视女主持人董卿的富豪丈夫密春雷去年12月被带走，至今下落不明。专家分析，密春雷可能涉及孙立军案。海外盛传密春雷是江泽民家族的白手套，他与令计划家族关系也十分密切。两会期间，中共政协委员和人大代表们的雷言雷语不断引爆网络。一名政协委员认为，66岁至79岁是中年人。近日，他提议尽快修改退休政策，鼓励60岁以上中老群体再就业，遭舆论诟病。新唐亚太电视整理报道。